灯马灯是阿美族语，啊，换成台语的话应该叫，啊，拄啊好就好啦。不能一直唱你们听不懂的歌啦，所以呢，接下来是最后一首听不懂。接下来为各位带来的最后一首很著名的歌，不是最后一首，我是说尽量减少你们听不懂的歌。不过这首歌呢是有翻译版，有翻译版的原住民的歌，之后呢我等一下唱就先用原住民的唱一遍，然后再完全翻译成国语唱一遍。这首歌呢是因为一个老人家，他有一些很奇怪的情况，连小朋友看到了就把他想象他这个行为是什么意思，就给他编成了这首歌，等一下你听了就知道。好，这首叫做书包里的秘密。为什么要背书包呢？